我很高兴见到文赏主席同志，这是你就任国家主席后首次访华，我表示热烈欢迎，请转达我对阮福仲总书记的诚挚问候。中国和越南都在推进各自现代化的事业，面对风云变幻的国际形势和艰巨繁重的国内发展任务，中越要从两国人民根本利益出发，不忘传统友好初心，牢记共同理想使命，携手走好社会主义道路，构建具有战略意义的命运共同体。双方要秉持共商共建共享原则，充分发挥地缘相近、产业互补优势，加快推进共建一带一路倡议和两廊一圈对接合作，更好服务各自的发展，更好惠及两国人民。